情窦初开，孤僻天才男学生遇上了善良温婉的女教师，这段禁忌之恋将会如何发展？大家好，我是热剧 TV， 今天带大家一起来看小甜剧忧郁症。亚盛高中报告厅里，家长带着他们的精英学生汇聚一堂，教导主任在讲台上发表演讲，声称运气大于努力。允秀老师勇敢站出来反驳，指责教导主任偷换概念。原话本来是正义大于运气，但是他却被警察带走。他的学生盛由追上，对着离开的允秀说：“我会证明的。”允秀老师为什么会被逮捕？教育部长告诉警察，他对他的学生盛由的关心超过了老师，疑似师生恋。警察把盛由的档案扔在桌子上，允秀盯着上面的照片，思绪回到4个月前。盛由刚下车，一辆摩托车肇事逃逸，他迅速记住了车牌号，让周围人马上报警。他天生就喜欢数学，对和数学相关的事物痴恋不已，因此他随身带着相机，看见和数学相关的有趣事物就会拍下来。盛由妈妈来给盛由开家长会，家长会安排在酒店，座位按照孩子的排名分配。盛由只有数学成绩好，偏科严重导致影响成绩总分低。盛由妈妈在嘲笑声中被迫坐到了最边缘。教导主任到来，家长起立，全场奏乐，开始上菜。教导主任宣布了一个新消息，教育政策要求教学平均化，而在座的家长都希望孩子能成为精英，因为只有数学成绩拉开的分最大，所以亚盛高中成立了数学精英班，更是聘请了知名的允秀老师教学。盛由妈妈喜出望外，自己偏科严重的儿子总算有用武之地了。允秀老师也非常喜欢数学，还没到岗，就在班群里出了一道趣味数学题。在同学毫无头绪的时候，班里的盛由迅速解开了这道题。允秀作为老师很开心，他不知道的是，解开这道题的男学生盛由也在这座车厢里。允秀隔壁坐了个昏睡的大叔，动不动就歪他身上，他只好站到车门附近。盛由恰好也坐在车门附近，男女主角到齐了。老天此时突然助攻，车身一颤，允秀一个踉跄，盛由马上扶稳允秀，四目相对。盛由内心荡漾，把座位让给允秀。允秀因为喜欢数学，记下了盛由帽子上1729的数字。到站以后，允秀回去拿行李，拉下了包包，盛由把包包交到她手里就离开了。允秀的男朋友接到她，俩人来到了看好的婚房，并商量什么时候看婚纱。允秀突然发现包包拿错了，她打开盛由包包里的相机，看看有没有联系方式，但是里面的照片全是和数学相关的照片。遇见同样喜欢数学的人，允秀会心一笑。盛由回到家，父亲对他指责一通。盛由之前很优秀，拿到很多奖项，后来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成绩一直很差。他回到自己房间，发现拿错了允秀的包包，两人互相联系，约定在隔天下午5点的时候交换包包。允秀来到了亚盛高中，教导主任把优秀的孩子挑出来让允秀带，但是允秀想先测试一下。允秀出好了征选题，到目前为止没有一个人答对。他提示学生们要回到原点。艺林请教了家教老师这道题，数学奥林匹赛的第1会得到总统奖，他父亲是议员，希望艺林可以得到总统表扬，所以艺林一直逼迫自己要成为最优秀的。第2天，有人给出了不一样的答案，答案是命题有误。允秀老师开心地说，这就是正确答案，但是不知道是谁做出来的。教导主任很不认同他的做法，亚盛高中只想培养会写正确答案的学生，让他重新出题，认为写出这个答案的学生只是虚张声势。允秀老师却想到找出这个学生的办法了。艺林找到盛由，问他是不是解出选题的人。他和盛由之前认识，盛由一直很优秀，他从小就被别人拿来和盛由比，自己怎么努力也赶不上盛由，所以他有理由怀疑盛由就是解开那道题的人。盛由不承认，
他就给盛由看老师给那个答案的评价，评价里写着他只是虚张声势，其实根本就不知道正确答案。激将法成功让盛由上当，他不服气地写下这道题所有的错误论证，贴到了下面，然后离开。意林走出来看他解的题，允秀恰好路过，发现了意林在这里。允秀误以为是意林解开的，面对老师的夸赞，意林经不住夸赞的诱惑，冒名顶替了。到了两人交换包包的约定时间，允秀远远看见了盛由衣服上的1729，顺便解出了他衣服上数字的奥秘。允秀老师看过他相机里面关于数学的照片，猜出他也喜欢数学，盛由却否认了。允秀拿回包包，发现包上的别针不见了。老天再一次助攻，天上适宜的下起大雨。盛由把伞给了允秀，自己带着兜帽跑回去了。意林让把妈妈之前给出错误答案的家教老师给辞退了，要求换个更专业的老师。教导主任找到意林，他似乎知道意林是撒谎的，但是并没有拆穿他，让他继续演下去。意林找到盛由，为了不辜负父亲和教导主任的期望，他必须优秀，哪怕是假的。意林求他教自己怎么解开那道题，他责怪盛由为什么要这么优秀，害得自己从小不得不追赶他的背影。盛由由他的话想起了小时候，很不舒服地跑掉了。允秀老师把意林答对的事公之于众，并让意林上台讲解。因为昨天盛由给他讲题的时候，自己把盛由气跑了，现在他根本不会写，急得满头大汗。允秀给他找了个台阶下。下课后，允秀问他为什么这么做，意林说自己不擅长数学，所以从小到大，他从来没有听过别人对他说做得好，这3个字对他诱惑太大了。他承认了错误后离开，而允秀还是想找到解开这道题的人。他在楼道偶遇了跳舞社，里面无意间拍到了在旁边解题的盛由，衣服上印着大刺刺的1729。允秀老师喜出望外，他疯狂地去找盛由。教室里、操场上，再然后是美术室，最后在窗外的凉亭里发现了盛由。盛由此时沉浸在噩梦里，雷电交加，大雨狂风，吹得试卷到处乱飞，隐隐约约好像有人在呼唤他的名字。盛由缓缓睁开眼睛，允秀的脸出现在视线里，他气喘吁吁，但却满脸笑容地对他说：找到你了。微风飒飒，光影交错，树上的花映衬了他现在微妙的心情。2个因兴趣而吸引的灵魂慢慢相互靠近。盛由遇到他的红颜知己，但是对方却是自己的老师，这份心意能否传递给允秀？关注我，下期带你揭晓。